的豆芽菜又长高了。今天的早餐很丰盛哦。一狗说要吃快一点，我觉得很难呢。我一定会吃太多。试试看，这个是什么口味？比较冻嘞，对。好，不是臭的。但是有点橄榄的味道。好，换这个。为了以示公平，我们先漱漱口。漱口是喝牛奶漱口。好，现在我们再吃这个口味。这个比较臭，这个不是臭的，很咸，但这个跟普通的cheese都一样，大概就这样子。介绍完毕。拖轮火车站，好看窗户，上面那个窗户有没有两好像眼睛的形状。火车外面一大片的罂粟花，野花也太美了吧！太美的野花。这里是火车站的地下道的要上月台，这里有一个很奇特的东西，就是这边有一个高度的东西，然后你把行李放在这个上面，然后按这个开关，然后行李就会推上去。可是好像故障率蛮高的，刚刚那个人放就不能放。这里是勒斯拉夫，我们抵达勒斯拉夫了。这里是勒斯拉夫，有你 Google 的时候还是会翻译成佛兹瓦夫，所以就是佛兹瓦夫或勒斯拉夫应该是差不多的。然后，这是它的车站的出口，车站出口就是长这样子。然后车站的外面这个是大型的购物中心。我们现在要去住我们的旅馆的时候，必须要穿过这一个购物中心，穿过去，然后到对面去走路，要穿过去。哦，那边有一个家乐福哎。我们现在要穿过这个购物中心，到另外一边。这个又是另外一个卖场，电器的卖场哦。他们这边的糖果很多哦，他们都好爱吃糖果哦。
一下厕所。好，先看一下厕所啊，这个很重要。厕所还不错呢，看起来还蛮大的。我们昨天那个厕所哈，一进去水一冲就淹水啦。这间还可以啦，这间看起来是不淹水啊。房间，这是我们的房间，这房间的灯好暗哦。2个床，然后放衣服的衣架，电视。就这样，然后这是我们的 view，view 不错呢，不错，离人有点远，这个很好。今天我们买了鸡蛋，生的鸡蛋，我们打算用这一台开水机煮，补充我们的蛋白质。请问鸡蛋怎么卖？10颗8.99，也就是1颗鸡蛋是9块钱，98.72， 98.70，一颗7块钱，7块多，7.2。啊，过来嘞。那个优格，这个1.99，一个1.99。对，这是葵瓜子，我这斤9.5，算它10块好了，这一包80块，80块，98.72块，72块。然后这个是罂粟籽，家乐福自有品牌，6.69，这个是蛋糕，6.69我这斤，剩756块，好，差不多60。这个蛋糕14块，14块。那这个是牛奶也是家乐福自有品牌，牛奶是3块，还不到3块半，算4块的话，48、32，不到32块钱，32块。这个沙拉是比牛奶贵，4.35。4.35。那水是2.55，算3块钱，38、24，不到24。然后这个是昨天吃剩下的面包，今天再把它吃完。然后这个是长棍面包，长棍面包是3.69。好嘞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晚上跟明天早上的早餐跟午餐，早餐跟晚餐，晚餐跟早餐。